怀念，就是说老一辈他们所有的当石化业还不发达的时候，其实他们都是用这种陶制品，虽然比较粗一点，可是它是具有一种质感。为了一种怀念，原本担任老师的萧丽颖辞去工作，投入陶艺创作，很孤注一掷，如同她的作品。杯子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取其客家人处事的态度，它外在很圆融，然后内部却很刚直，所以我们就取其它的外圆内方的处事态度去设计。没办法大规模量产，因为坚持保留手工创作的元素。萧丽颖说，这源自日本研习时的启发。相同的杯身配上漂流木把手，每个都是独一无二。木头跟陶的结合是一种很好的自然元素。第一个，它可以断热；第二个，它又有形。然后我们取其漂流木的话，它又有时间的味道。追求质感，宁可多花时间。萧丽颖要呈现的其实很清楚，希望人们记得陶的温润，被陶包围的美好。其实啊，像我们设计的时候啊，这个茶叶不会露出来，就是全靠这个实用性。它有一个滤网杯盖的玄机，对，它有一个滤网。所以就是实用之外，也让大家觉得啊，喝茶是一件很美好的事。是。这个时候就会觉得奶最好，我口渴。对，我们六堆的讲法是奶度 hot， 哎，斗是茶。爱豆是茶，要多喝茶，或者爱豆是水，嘿，错，哎，要多喝水，多喝水。对，而且杯子看起来一样，绝对会有不一样的。对，用点心喝茶也能从生活成为享受，再升华为文化。桐花造型的雪桐灯透出温暖，而造型简单的盛盘其实来自双手合捧的概念，送一份温暖诚意。萧丽颖希望陶艺重新取代冰冷塑胶的那一天能不远矣。爱最好，爱豆是水，爱最好，爱豆是水。